边跟大家请安问好。年轻世代新北市议员一字排开，在路口热情向民众打招呼，帮台北市议员徐小新争取支持。国民党松信选区党内立委初选民调16号就要登场，徐小新得赶紧冲一波。另一头争取连任的立委费鸿泰同样一早到路口拜票，不过只有独自一人向民众问好，没有公开行程，直播时间更只有短短一分钟，跟徐小新相比两边差很大。尤其挺徐小新的年轻市议员更有侯家军背景，难道侯市长也挺徐小新吗？支持年轻世代参政这件事情呢，我相信侯市长他不会改变。那他当然，我也有过去跟他聊过很多次，他也觉得国民党需要很多的心血加入。那我想侯市长其实一直以来也都非常非常的支持年轻人哦，他认为呢年轻人应该要勇于尝试。除了频频拜票，徐小新也将在13号召开政见发表会，更会在网络上接受民众提问。他在向费鸿泰喊话，欢迎前来直球对决。我也会把这个邀请函再一次的寄给费鸿泰费委员到他的服务处。那明天10点，如果他这个有兴趣来一起参加的话，我也会留同等的时间让他说明他的参政理念跟他的政见。徐小新在向费鸿泰下战帖，16号还会再由北市年轻市议员来站台，而费鸿泰则有前台北市长郝龙斌以及党内立委表态支持，蓝营的心肺大战也成为党内的世代战争。欢迎新闻庄品达、王一德台北采访报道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